咱台湾就会当国际化，啊，就有这个世界的特色，吼，咱就会当成做一个研究南岛语系族群的一个中心，哇！但是国民党念咱的台语认证，啊，要来帮咱这个台语，互咱大家来了解台语、认捌台语、来学台语，这个遮尔少的4000万的经费，甲咱删除掉，迄真正实在有够可哦，嘛有够幸运，所以咱大家呢爱勇敢行上街头吼，咱今仔下晡咱伫文学馆遮集合，吼，咱来台南市城小可游行一个，slow一个。消灭，你甲咱的本地消灭，吼，伊无爱互咱的这个台湾的意识呢，安尼来一直形成。所以今仔日阮伫这个所在，我要来向马英九、向国民党来表示上严重的一个抗议。4000万的这个经费，伫法院甲咱删除掉，但是咱真侪细囝，吼，咱一个老师伊袂晓讲台语，袂晓讲客语，袂晓讲原住民语，袂晓讲咱的母语，所以咱就需要透过台语的认证、客语的认证、原住民语的认证，互咱会当来重视母语，来学习母语，来保存咱的母语。咱知影即马吼有客语的认证呢。哦，嘛有原住民语的认证呢，哦，独独咱台语无咧认证。咱去年由着成功大学，来承办的这个台语认证的工作安尼办了非常的成功，办了非常的好。教育部呢来骗4000万，年咱就会当来办这个台语认证。互咱遮的学生囡仔，互咱遮的老师会当来考试，会当来学习台语，学习咱阿娘的话，来重视台语。但是呢，这个国民党马英九，竟然伫这个立法院安尼甲